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到这为各位介绍咱金米多上新、上好用，而且具有环保概念的新产品。迄个是咱这支模特来触控式连喷头，哦，你唔通看伊这支细个机啊啦！伊是经过咱专家研究发明所设计出来，咱政府认定的一个新的产品。好，伊会当替咱厝内底省水、省家事、省时间、省金钱，而且对咱身体有帮助。伊二把的部分，这是采用三控式不锈钢的白体啊所做的，所以规支十八个，吼、哦，够用的，吼、哦，这十八个，哎，绝对袂生锈。你若正常使用，该保证十单，绝对可以袂歹。吼、哦，爱怎么样安装呢？我就来你讲，很简单，只要把咱厝内底这种传统式的连喷头，你甲反转倒转，甲下落来，安尼，啊，将咱的模特来触控式连喷头，甲正转。以顺时钟方向你个转去，安尼个会使啊。哦，不管恁厝使用的是啥物牌子的，啊是你是啥物国家，拢会当做使用。所以咱若出去外口佚佗啊，啊是你国外旅行，咱一支模特来触控式连喷头，早起先去边。哦，起啊对，要洗身躯个，举起来洗，最简单最方便的。哦，啊要使用时阵，安尼先把咱温度调好，好你调好，调一道就好，会当互你按头洗到尾，你毋免调几下头，有够麻烦的啦。哦，像安尼，好不好？哎，所以我一水就来，手来抓着，水就倒出来了。所以放水就停，有看哦，伊停啊一滴水都袂甲你滴。啊，你即摆上水来看伊的水哦，吼、哦，伊喷出来水，水咧强，哦，强到有够。伊在独特的一种螺旋式水流，具有那个水流按摩的功能，水流按摩的功能。现在我们来做一个比较，左边画面是使用一般传统式的莲蓬头洗澡，右边画面则使用模特来莲蓬头洗澡，两边同时进行洗澡。不过接下来可就不一样了，您瞧，使用一般的莲蓬头洗澡，每开关一次就要调整一次水温，既麻烦而且又浪费水。而使用模特来莲蓬头，只要调一次就可以轻轻松松地享受淋浴的乐趣了。另外您也一定有这种经验，在洗头的时候常常抹了满头的洗发精了，却找不到莲蓬头，或要调水温调了老半天的困扰。模特来莲蓬头按一下水就来，替您解决这些困扰。所以许多的美容院、宾馆、三温暖业者也都爱用模特来莲蓬头，因为它省水、省电、方便、好用，不但顾客满意，还省下一大笔的水费开销呢。触控式莲蓬头对老年人和家里的小朋友更是另一项体贴设计的产品，从此不必花太多的时间帮小朋友洗头洗澡，您瞧是不是更方便理想呢？小朋友爱洗澡，妈妈就没烦恼。模特来触控式莲蓬头有强力螺旋式水流，具水疗按摩功能，造型美观，整支一体成型制造，所以绝不漏水。独特螺旋式出水口设计，不但不容易阻塞，而且出水分散而不集中。由画面中我们可轻易地分辨出传统式莲蓬头与模特来触控式莲蓬头承受范围的差异程度。模特来触控式莲蓬头于1979年荣获中华民国第一届产品发明奖及经济部中央标准局登记专利字第59461号。本产品在正常使用之下可保护10年，进行认明品牌。因市面上出现了多种仿冒品，提醒您千万别买错了。响应政府节约能源宣导，让家人都能享受舒舒服服的健康澡，模特来触控式莲蓬头将满足您一家大小。